四天六千万片酬崔永元实名举报范冰冰。国家税务总局发话了。崔永元报范冰冰四天六千万天价片酬，并起底四大小合同、阴阳合同等偷漏税等潜规则。据法制日报6月3日消息，无锡市滨湖区地税局目前已介入调查取证。国家税务总局则呈江苏等地税务机关调查核实。针对近日网上反映有关影视从业人员签订阴阳合同中的涉税问题，国家税务总局高度重视，已责成江苏等地税务机关依法开展调查核实。如发现违反税收法律法规的行为，将严格依法处理。国家税务总局将在已经部署开展对部分高收入影视从业人员依法纳税情况进行评估调查的基础上，进一步强化风险防控措施，加大征管力度，依法查处违法违规行为。事件回顾。5月28日，崔永元突然在微博上晒出了一份范冰冰的劳务合同截图，并称你不用表演，你是真烂衣。截图虽抹去了部分信息，却明确有按照合同规定安排范冰冰于本合同约定聘用期内参加本片演出工作的表述。也爆出了范冰冰的千万片酬度。5月29日中午，崔永元继续发微博称，一个人演一出戏，但签了一小一大双合同，大合同是5000万。加在一起，这名乙方一共可以拿到6000万的酬劳。而这名拿了6000万的乙方在剧组只演了四天的戏份。对于5月28日曝光的1000万合同，范冰冰工作室指控崔永元发布泄密合同，但并未否认该合同的真实性。但对于5月29日的内容，范冰冰工作室表示，该条博文虽未明确指明，却故意影射范冰冰女士。大小合同未经求证核实，四天片酬6000万是谣言。对此，崔永元则迅速回应称没有保护合同秘密义务，范冰冰是公众人物，如不服可以出来走两步，对公众实话实说。无锡地税局介入调查。6月2日，崔永元微博有了新的爆料，我家铲屎官说，这就是大小合同。小的是演出200万，大的是策划监制748万加90万，再拿一麻袋现金。这还不算一线的。我家铲屎官说，好像有个法律管这事儿。老有人通知我家铲屎官小心安全，我也得躲好。崔永元还直接点出好像有个法律管这事儿，并截图刑法条文。崔永元明示事件走向预期将最后由法律定调。这对范冰冰方面来说无疑压力山大。
刑法第201条对逃税罪明确规定，纳税人采取欺骗、隐瞒手段进行虚假纳税申报或者不申报，逃避缴纳税款数额较大并且占应纳税额 10% 以上的，处三年以下有期徒刑或者拘役，并处罚金；数额巨大并且占应纳税额 30% 以上的，处三年以上七年以下有期徒刑并处罚金。其中规定，经税务机关依法下达追缴通知后，无缴应纳税款、缴纳滞纳金，已受行政处罚的，不予追究刑事责任。但是，五年内因逃避缴纳税款受或刑事处罚，或者被税务机关给予二次以上行政处罚的，除外。崔永元怒斯范冰冰，或许只是揭开了明星避税逃税的冰山一角。南京师范大学法学院院长、博士生导师蔡道通教授在接受《法制日报》记者采访时认为，税务机关有义务将此作为重要的案件线索，查明是否存在这一阴阳合同的事实，范冰冰或者扣缴义务人是否涉嫌逃税，甚至是否属于单纯孤立的个案，还是普遍存在的演艺界的潜规则。蔡道通认为，如果最终被证实阴阳合同是客观存在的事实，且行为人、纳税人、扣缴义务人涉嫌逃税，按照法律之规定，税务机关应当依法下达追缴通知，责令纳税人或者扣缴义务人补缴税款、缴纳滞纳金，涉嫌犯罪的应当将案件移送公安机关。蔡道通认为，如果税务机关工作人员明知阴阳合同这种情况存在而不查处，或者查处一部分，或者因为工作严重不负责任而没有发现这一情况，税务机关工作人员有可能涉嫌徇私舞弊、不征少征税款罪或者玩忽职守罪。这个案件涉及的法律问题众多，对其走向值得也需要全民关注。蔡道通还认为，按照刑法的规定，纳税人或者扣缴义务人涉嫌逃税，经税务机关依法下达追缴通知后，无缴应纳税款、缴纳滞纳金，已受行政处罚的，不予追究刑事责任。但是五年内因逃避缴纳税款受或刑事处罚，或者被税务机关给予二次以上行政处罚的，除外。但有一点必须明确，按照最高人民检察院与公安部涉税犯罪的立案标准的规定，纳税人或者扣缴义务人在公安机关立案后，在补缴应纳税款、缴纳滞纳金或者接受行政处罚的，不影响刑事责任的追究。蔡道通还点评说，如果最终证实阴阳合同是虚假的，且崔永元明知是不真实而加以传播，那么崔永元有可能涉嫌诽谤，应当还范冰冰一个清白。